专业歌手砸网红歌手饭碗的神级翻唱。第二十位，林俊杰《飞鸟和蝉》。有人说这首翻唱砸不了原唱场子，拜托，你也不想想，他是在现场直播唱的，完完全全的原音，没有一丝修音。老林翻唱谁的歌，谁都得瑟瑟发抖。在演唱会唯一翻唱的网红歌曲起风了，结果好听的一塌糊涂。要知道这个人叫面梦杀手，原唱。你骄傲的飞远，我栖息的夏天，听不见的宣言，重复过很多年。翻唱。你骄傲的飞远，我栖息的夏天，听不见的宣言，重复过很多年，被危险的思念被季风吹远，吹远往年的侧脸，吹远鸣唱的诗篇。